Hello everyone, my name is Nelmes. Nelmes is a word created by myself. If you think this word too dumb or too hard to read, you guys or girls or others can just call me Antoine. This is the first time I speak English in my video. Recently, I found more and more foreigners follow my Twitter. But regrettably, I can't speak Japanese and my English sucks like this. Can't chat with you. And I think I have to apologize to you. I haven't uploaded any new video for a long time. So why I speak English in this time?Because this video is very important to me. I want as more people as possible can watch my video. So if you want to translate or transfer this video, just do it. I will be very grateful to you. Like I say, my English is very poor.So in this video, I will still speak Chinese. Sorry for my English, and let us start now. 好了，刚刚讲的非常非常破的英文，也不知道外国人能不能听得懂我口音这么重，而且还口急的英语。那么就是要向各位介绍一下，这个影片是我已经准备很久了。我在做这个简报的时候，我没考虑到这后台词，所以这次我是随性的演出，随性的播放这样。所以让我们来谈一下女性主义中所谓的父权社会到底是在讲什么故事。And 抱歉，刚刚英文讲太多。还有为什么我会想要对抗它？首先，我想问各位一个简单的问题。下列何者是被认为带有父权意味的发言？父权社会下性别歧视的发言，或是什么？我可能表述不太清楚。那各位看一下，但是像 A、B、C、D 四个答案，你各位认为何者被认为有带有父权意味的发言？这是还蛮基本的。像 A， 男人身高不满175算的算半残。不满170的算全残，然后 B， 人家是女生欸，这句话从女性口中讲出来的时候，尤其是在求说欸，男孩子啊帮我工作啊什么的，讲这句话的时候，然后 C， 这句话不想念，但是经常会有人从口中讲出来，而且我偶尔会。应该不是说偶尔，还蛮常听到的。然后 D 就是一句非常常见的俚语，叫做“男儿有泪不轻弹”。我刚刚讲那么多话，各位看字幕应该已经超过15秒，但现在还是开始算吧。15秒、15、14、13、12、11、10、9、8、7、6。五、四、三、二、一、零。那让我们来揭晓答案吧。答案是 A、B、C、D， 全部都是啊，很简单。因为我没说过这题不是复选题啊。对，然后像是这边我已经记载，如果你刚刚没有在15秒内答出来的话，代表说你没有关于所谓父权社会这个名词的尝试。那我也要提一下，所谓女性主义到底是什么，而且为什么我这边不是讲女权主义？因为女权主义这个翻译，像女性主义和女权主义的原文都叫 feminist。那女权主义我不太喜欢这个翻译，而且很多人都不太喜欢这个翻译，因为它太容易让人误解成是把女性的地位再抬高，比男性更高的意思，太容易让人这样子误解了。
所以我这边以下都以女性主义来称呼这个，这个我现在小时候讲的这个 feminist。所以我现在字幕上也打的就是说，女性主义泛指所有以女性经验用来源为动机，争取平原的政治活动或主义啊。所以女性主义并不是一种主义，而是一堆主义的统称。互相攻击和批判状况都不算少见。那当然也有我不认同的派别和思想。然后有时候因为大家不太懂女性主义到底是在讲什么，所以有时候其实有些人自认为是女性主义者，但是他其实是仇恨男性，或是在骂女性主义的时候，其实他和女性主义者一样，其实是在同样在谩骂，同样在骂父权社会。这个状况其实在现代社会中其实并不少见。那可能今天我就没有办法说详细讲这个女性主义的全部部分。抱歉，我一直口急。对，然后现在就让我们来谈谈父权社会和父权到底是指的什么。我现在会字幕打出来了，因为我不太擅长记台词。所以这边也写的父权是以性别进行权力划分，而父权社会指的只是以单一性别主导权力下形成的社会结构，并且认定男性是阳刚的，女性是阴柔的，而阳刚必定优于阴柔的一种思想。然后父权社会也往往被指称要求男性气质必须阳刚，并且要求女性气质必须阴柔的社会结构。对，那我们来开始举例。我都忘记我自己家到底打什么。那现在开始举例啊，当你是一个男生，你可能小时候就会被要求男孩子不准哭啊，不准玩八叉娃娃，而且我不想工伤。啊，当你是个女生，你可能很小或是比较年轻的时候就会被要求学习做料理或化妆啊，就为了未来嫁出去的准备，怕未来嫁不出去这样的事情。这其实就是典型父权社会的框架。然后我再举一些例子来证明父权社会对人们的影响，能造成所谓厌女症啊，然后性别歧视的问题。例如没有柯先生说女人不化妆出来吓人，或是例如某陈先生说蔡英，抱歉我还是讲出来，蔡插文比男人还要男人。抱歉，我会使用现实中例子，是因为这个现实中例子实在是太好举例。我来解释一下为什么这个东西是被认为是有性别歧视意味的。前者认定说女性必定需要化妆，必定需要化妆，不化妆就是出来吓人。后者则把男性这个名词称呼变成一个褒义的词，而且也变成了阳刚的代称。所以这两个名词都是带有性别歧视意味，这两句话，抱歉，这两句话都是带有性别歧视意味的谎话。然后我再举更多例子，来证明我们语言之中也透露了性别歧视、厌女症的文化。这边也写的，就是例如所谓的屌和鸡掰的差别。啊，同样是来自于性器的用词，那为什么屌是褒义，啊鸡掰就是贬义？啊，各位可以思考一下，也例如所谓男子汉和娘炮的差别。那为什么男性的词会是褒义，为什么女性相关的词却会是贬义？各位可以再多思考一下，我们的社会里面到底是不是如我所讲的有这个厌女症的性别歧视的问题？对，所以我们可能都已经习惯了社会上加诸我们给我们性别的框架。然后我们都已经习惯这种文化，然后我们也习惯了限定男性必须阳刚啊，女性必须阴柔啊，然后也习惯了关于男性的词是褒义的，关于女性的词是贬义的。也就是说，我们的社会结构其实有不少问题啊，它不止伤害和压迫女性，也伤害和压迫许多所谓不够阳刚的男性，例如我这种人，然后很多运气好的人。啊，可能刚好说出生在框架里，可能天生就比较会运动啊什么的，男性啊，就
我不是天生，我说我天生比较会运动，不是说自己天生就有肌肉，我是天生反射比较活灵活这样子，然后比较适合运动的。那像我这种有心脏病的人，就不在框架之外。那刚好你出生在框架之内的人，你就会得到奖励；那反之，你不是出生在框架之内的人，不是挤破头的班，想把自己挤进这个框架内，或是你再怎么努力都无法挤进框架，啊，你只会受到严厉的惩罚。所以这件事情，我个人在我看来，而且或者在女性主义他们哲观的观点看来，这种事情就是对男性和女性都造成了压迫和伤害。但事情正在变好。我这个影片本身是以 VTuber 的身份来发出的啊，等现在就举例一下讲说 VTuber 的事情。以 VTuber 的事情来讲，解释为什么会说社会的现象其实正在变好，而且抱歉，这个麦克风烂透，所以我这段要重录。那我们开始来讲这个所谓虚拟美少女的受辱啊！我刚刚讲了一大堆话都重录。我先解释一下，受辱就是得到肉体的意思，也就是说，虚拟美少女受辱的意思就是男性的操作者控获得女性的肉体，也就是说，泛指那些女性身体的男性 VTuber。女性角色或女性身体的男性 VTuber， 这是最早之前的 Nakia 的和 Nekoma 是什么？Nekoma 是什么？图不见了，等一下图去哪里？我去把它找回来。好了，终于找回来了。那虚拟美少女受辱，我个人是把它视为，因为现实之中，我们男性其实。是男的嘛，不被允许穿女装，也更不便别提像是他们这样子。雷公妈是萨玛和诺亚凯特萨玛，他们的最初的这两个人，他们其实因为现实，我们现实中男性不允许，总不可能打扮成猫娘吧，可爱猫娘，但是所以之后在网络上这么说啊，就算是在我看，就算是 P 的一整 P。想要成为另外一个自己，就算是在网络上这么做，也是需要十分大的勇气的。尤其 Naraka 的小马还曾经真身暴露过，他的脸暴露在大家的画面之前，他本人的脸。那这件事也启发了我，我就当初在想，是为什么男性就是打扮成女性的样子，出现在荧幕前是受到批判的。所以让我其实那时候就已经蛮不爽，其实有点想要出来自己当 YouTuber 这种感觉。所以，但这件事也启发我。然后，我会认为虚拟美少女受辱是男性在网上展示自己阴柔特质的表现，为了去反抗或是逃避现实中不允许男性展现阴柔特质的一个行为。可能我会过度解释。但是我个人是，我不确定Nakia 是不是这样想，但是在我看来就很像。然后后来虚拟美少女受辱也越来越多了，但是后来很有名的是三位，很有名的三位会师，三位大叔，魔王、兔子和勇者，还有后来后期之秀我在关注的安子桑，他们都超可爱的。为什么男性不允许装可爱？对不对？他们都超可爱，而且也越来越多人支持他们，就是为什么说事情越来越好的原因。网络上的人们已经接受他们，现实中的人们可能还需要一段时间吧。就是年轻人们已经逐渐接受这样子的形态来表现自己的阴柔，总有一天现实社会中也会接受这些人。然后 VTuber 之中存在男魂女体，几乎不存在女魂的背后原因，当时我也想很久。我那一开始是认为是说，是不是因为社会对男性的压迫太严重了，
认为让男性们认为说一定要转换成女体的样子才有办法才有可能去展现自己的阴柔特质。后来发现我可能还蛮可能错的，因为我也看到了女性用男体的样子，但是很少大叔，通常都是小正太啊什么的。依照他们说法啦，我问过一些人，他们说法是说他不想用自己的声音玷污大叔有那些有磁性的声音。对，所以这件事可能是因为人气需求啊，所以单纯的比较阴柔男性也比那个巴米努尼库的也比虚拟美少女瘦肉的人更少。那可能是因为为了人气，因为 YouTuber 的观众多半都是男性嘛，所以我暂时不对这件事没办法下结论，所以我先略过咯，拜拜。而且其实刚刚的父权社会是我都已经讲的差不多了，这个只是给大家介绍一些什么叫做父权社会，然后它有什么影响，它有什么害处，然后为什么我要对抗它，为什么我要对抗它这样子。然后这件事我要重新讲一遍，因为刚刚麦克风太烂，录音坏掉了。那我所以讲，像画面上讲，我们也不可能一夕之间只改变现状，因为现状是这样子，像是柯先生、陈先生他们那个时代的人，就是已经灌输了那些那么多观念，所以他们不可能一夕之间就改变他们的想法，这样子。但是至少我们不要把“男儿有泪不轻弹”、“女儿贱”、“女人就是贱”这类的观念和这类的干话传给我们下一世代。我们不太希望，我们不要再把男性一定要怎样怎样，女性一定要怎样怎样的观念传给下一代，只因为一个人的性别而绑定他的人生的方向，这其实是蛮残酷的事情。那么感谢大家听到这，那这个影片虽然我当初是做女性主义嘛，但是其实我主要还是要给男性观众来看这个影片，所以我举比较多关于对于男性的话。那有什么？我个人会想要举例一下，有什么适合推荐给男性观看的女性主义作品呢？那就是有一部电影叫做《疯狂麦斯愤怒岛》，各位可以去看看，很爽的一部爽片，爽。一部女性，那是女性主义电影，女性主义电影，毋庸置疑。然后这是我因为重新录影已经推荐这个电影第二次了。当初为什么我这个影片会拖那么久，也有一部分原因是因为我很害怕有延上的可能性啊什么的。但后来想想，我的人气根本没有多到只能够延上的地步嘛，所以就做啦，很开心的做了。那么谢谢大家先看到这里哦。最后再让我做一下结尾，就是虽然我说了这么多女性主义的东西，但是其实我本人并没有系统性的去学习过女性主义，所以因此这次我就只谈我比较支持和我比较了解的部分。之前我认识一个学哲学四年的一位朋友，他结果他四年之后从大学出来，告诉我说他其实也没有办法完全搞懂女性主义的东西。所以我也就讲我知道的部分，我就讲这部分。那么各位，我是铁锤，我是 Nail Maze， 我愿成为一把砸烂一切害人旧价值的虚无主义者之锤。谢谢大家，我们下次见。